有同意无？我看卖者，什么？是伊？阿姊，你是安怎嘞？哪里？无啊！世间宝贵是爱情，失去爱情做不幸，为着姊妹手照亲情，爱情甘愿来牺牲。绵绵相路袂停，难忘往日大情。虽然袂当万倍爱情，但愿保持咱友情。文荣兄，当你看到这张字条的时阵，我已经坐着夜快车离开这个所在，想袂到小妹阿玲所爱的人，竟然是你。为顾着阮姊妹的手照亲情，我只好放弃爱情，心全着你。希望你将已经爱我的心，全部付在阮小妹阿玲的身上。最后，祝恁幸福快乐，再会。你无缘的人，阿父。虽然咱是朋友感情，总是对你情深深。今日想要对你表明，啥早来已经无路用。路途也冷冰冰，谁人了解阮心情？无论天边，也是。